总统府前鸣放21响礼炮，给就职正副总统赖清德、萧美琴最高敬意。然而也挥手致意，上任后首唱国歌。赖清德从三民主义开始，神情肃穆，国歌唱到无党所宗，无党两字唱出口。不过现场转播画面却巧妙带过。站在赖清德旁，过去曾是魏全龙队有金币人称号的黄平洋专注唱，紧握麦克风，一字一句铿锵有力。除了黄平洋以外，昔日四大强头陈奕迅、谢长亨、康明山一身挺拔西装现身。国立实验合唱团、花莲县西堡国小、国立台北教育大学音乐系合唱团一同演唱，运动员加持，朝气饱满，声音给总统就职国歌演唱环节浓浓运动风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